我自从买了这个蛋堡机，我就一直琢磨怎么才能让这个3元蛋堡更实惠。今天找到答案了，这9个蛋堡我塞了2斤肉馅，从这一刻开始它就不能叫蛋堡了，它只能叫肉堡，因为此时此刻鸡蛋这种小角色已经不配再占有50%的名字了。完，喊我们同学来吃，他还带2只龙虾来，我一看这家伙行啊，我把龙虾肉取出来包蛋堡里了。我敲了一哥，我从来没吃过这么好吃的蛋堡，可鲜亮了。完，剩下的肉让我剁不剁吧煮粥了，其实还是龙虾蛋堡更好吃。但我前2天不是刚扒了300只螃蟹吗？我现在一听取肉这俩字，血压升的比喷泉还快。然后家里还有点前女友自己做的烤肉蘸料，一直也没舍得扔。昨天让他对象帮我买了点齐齐哈尔烤肉寄过来了，这份燕翅里还带了一块猪肥肉，这就很齐齐哈尔了啊！我跟他对象也算是忘年交了。我这几次找他帮我买肉，我算撇出来了，这人能处，回回都不管我要运费，完还非得送我几片大腰子。今天又整3袋，怒送15片，这是真想让我这是。完，我们同学拿另一只龙虾让我用空气炸锅炸了，这个美的超嫩粒这锅有点东西，它有个水箱和4段黄金锁嫩程序支撑它的锁嫩技术，相当于你们人手一支补水喷雾，实时补水，所以它烤完的肉又紧实，汁水又多。然后它还有个玻璃窗，要是怕糊的可以趴着一直烤。来吧，吃香香了。本来想简简单单吃个3块钱蛋堡，结果整出一桌肉和一桌人来。这期还是烤肉，我们原来都一天往返600多公里开车去吃啊！我是万万没想到，托前女友的福，居然在家就能吃上了。我得抽空琢磨琢磨，那些老钱的现任现在都忙活啥呢？看看还有没有像这样能帮忙的新老结合了。1、2、3，一横。我现在呀，天天给我奶琢磨吃啥都愁得我。本来说想吃红烧肉和2.5两鸡腿包，但我奶天天吃这玩意儿也没啥新鲜的。后来我临时决定给他俩灵魂互换一下，于是就有了一锅塞满了红烧肉的大包子和2个本不该完整的2两大鸡腿。这包子我奶吃可高兴了，就掐我一大腿。说心里话，他也该高兴，要不是我炖肉的时候瞎琢磨，那谁家好人包包能放这么大块肉啊？正好新我奶买个锅，今天开完锅给拿去。他家原来那锅涂层都快脱没了，完看一圈就相中这个了。完这2天哈尔滨又下雪了，早市也去不了了。给我奶做了一锅椰蓉奶香包，留着早上吃，还做了蒜蓉卤蚕蛹，我奶一顿吃了半盘。完今天市场那个卖肉大姐临走居然送了我一个肘子，她说我算了，你奶已经半个月没吃肘子了，快拿回去吧，别让老人家心寒呐。这独一无二的，因为开锅之后我又拿肘子汤润了一遍。来吧，香香了，黑裤、尖刀、红包、奥腿儿、牛螺、糖肘、糖醋蛋、蒜蛹、椰包。本来还想给我奶炖豆角，这事情来的太突然了，只能是跟奶吃点肉对付对付了。这回妥了，随了我奶愿了，这真是每天睁眼睛只能吃肉了。今天在家尝尝生腌，不都说这玩意儿是潮汕毒药吗？不知道这东北大肠能不能苟住啊？配方是我国潮汕地区著名痛风夫妻加之派和他的大哥大提供的。他说你只要按照我这个配方来，口味我保理，肠胃靠自己。这给我弟下的，提前2天就在家吃蒙头吃散。我们同学更狠，昨天晚上在家翻箱倒柜吃剩菜，专挑馊的吃。今天来的时候已经没啥可穿的了，他说这回可以放心吃了，没有后顾之忧了。这玩意儿吧，能不能吃好不知道，但我知道要是不吃主食，肯定是不能吃饱。做了2份煲仔饭、辣味双拼和豉汁排骨，然后留了几个虾和虾爬子，煮了一锅海鲜粥，还做了广式给包。感觉好长时间没吃这菜了，但我觉得我们这个行为有点不太好，惦记吃生腌，怕吃不饱又做了别的菜，这不纯拿给包当备胎呢吗？这不。这生腌一开盖，那味儿真鲜，闻着就好吃。我们同学差点没一个猛扎里，正好他愿意闻着味儿，我说你分装吧，我就把快递上，他打几折。来吧，吃串了，这玩意儿吃着吧没那么可怕，而且我觉得挺好吃，海鲜也没什么腥味儿，料汁儿是吃火锅的肥牛汁、海鲜汁那个味儿，整体来说还是比较鲜甜的。其实最好吃的是皮皮虾，但就是太扎嘴了，吃这玩意儿嘛费上牙糖呢呀。粉生腌配上砂锅粥，这听起来就很人字拖。完，我们同学把那盘虾爬都吃了之后，把我电褥拿走，他说今天晚上得开着睡了，一旦有个什么意外的话，从烹饪角度来讲，这就叫大火收汁儿。我奶前2天不知道在哪个床底下翻出个电饼铛，让我在家试试能不能摊煎饼果子，说摊好了以后这饼铛就写我名了。但这玩意儿我也不会做呀，我就上大街上找一个小摊儿，我就站那看。我是不知道眼前那个大娘是我看了她有点紧张，还是因为疫情在家跟老头打仗，狠心出来创业了。就那1个小时，她摊坏了7张，完大街上也没有野狗，她就都给我吃了。后来我俩对视了一下子，你能感觉到我们彼此都觉得对方是一张有身份的牌，就他看我可能像个城管，但我看他绝壁是卧底。后
后来我看也学不着啥，那吃饱了我就回来了。我奶不愿意吃脆煎饼，我就掺着白面，这饼底一定要多刷点酱，这玩意儿他妈齁死才好吃呢。纯甜面酱比较咸，可以兑点蒜蓉辣酱和雪碧，再放上果子薄脆和小狗肠。哎呦我绝世香香了。完这不在家做吗？就想起高调，还约2条不挑食的朋友，这都跟大娘学的。做失败了就近找嘴往里塞。先做的是煎牛果，刷点黑胡椒酱，再放上薄脆，这味儿太稳了。强烈建议米其林大厨多学学天津伯伯。还做了煎饼肘子，我寻原汤化原食，把肘子汤勾点厚芡，黏黏糊糊就当酱使了。这大肘子皮卷里我真上头啊！这放着葱花，放几块果子，无敌了。完最近市场的海鲜不好卖，300块钱捡了一只3斤多龙虾回来，还是脖子以下取肉，脖子以上猪肉。这个红的不知道是啥，我也没敢吃。这刷蒜蓉辣酱就行，虾参就1碰2了，这样吃着过瘾。这说实在话，确实比之前做龙虾蛋堡要好吃一点。问题谁能拒绝煎饼果里藏个大虾仁啊？咱说来吧，吃香香了，都给头纱蒙上了，我哪也不认识谁是谁，就个查小旗儿。但今天其实我藏了300来个心眼子，我留了个厨师自由菜。就东北人其实对煎饼没那么馋，但是对饼有无尽的向往，就在这饼上刷上咱们调的酱，多抓点土豆丝儿，再塞几块肘子肉。我跟你说，你就吃去呗，等夏天能出摊，我这饼我就卖7块钱一张，你吃上一口，你都恨不得回家求房本嘛，赶紧回来买了，真太香了。我最近特别馋这种纯肉的烤肠，正好最近猪肉贼便宜，完疫情我们也不用上班，今天怒买50斤，一次在家多做点。做肉肠实在太考验耐心了，先得把肉切了，绞肉馅，那瘦肉可以随便绞，但肥肉还得绞成泥。你说他妈肥肉多招人恨。完了就按比例往里放调料，做了2个味儿的黑胡椒猪肉和玉米猪肉。这配方你们就别学了，因为会的越多越遭罪。你信我话，买现成的吃就行。要怕有添加剂就买便宜的，便宜的它就放不起添加剂了，然后就开始折磨人了。要想少放淀粉还紧实，就得生给它搅上劲儿。这里没有技巧，全是体力。刘大脑的脸憋通红，怒搅50分钟，就为了晚上多吃点肠。结果晚上他妈给打电话让他回家吃饭，说不回就骂娘。这脚狗嘚没吃着，找个代驾回去了。完我们就开始灌肠、扎眼、系线。这肠因为都是肉末，所以灌的就很通畅，画面会引起极度舒适，建议赶紧艾特你的姐妹来看一下啊。这些肠需要先用电风扇伺候3-4个小时，然后煮肠可遭大罪了，家里所有锅都用了，还煮了3番，这活比我那些前女友都磨人，只能码1层，多了不行，完得全程小火90度煮1小时，还得盯着炸气泡，跟打地鼠似的。最要命的是我在厨房盯的都要死了，我发现外面有个偷我肠。这些肠一共煮了4个半小时，正常还应该再晾3小时，晾的越干烤的越脆。但我们实在是熬不动了，擦不就给做疯了。关键是有个老大夫跟我说过，1点多不睡最伤肾，但事已至此也没办法了，就做点腰花浇头吃的腰子面。后来我一算得做了400根肠，我就发朋友圈纪念一下。那会儿都2点了，我有个哥们看着这个给我来个电话。他说哥们儿，你要遇整啥难事你就说，使点钱啥的不犯毛病。他说我看你整那个肠连个商标都没有，这要给你抓着得胖好几年呢，可别扯那没用的了。